10位包青天，找到3位评委挑选出的号码。不可能吧？它是一种沟通的模式。真的存在读心术吗？挑战的难度非常大。给董卿评委设置的挑战跟我们的即时记忆有关。这个太难了。你还挑战吗？能。他曾经记了圆周率6000位。我不相信。我今天挑战一下极限平衡。非常关键！我的天！哦，砥砺前行，自强不息，挑战不可能。天行健，君子以自强不息。欢迎收看中央电视台综合频道大型励志挑战节目《挑战不可能》第3季。锐意前行，皆由我定。挑战不可能由全方位领先7座 SUV 长安福特2018款锐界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海尔智慧家庭挑战不可能家的新可能赞助播出。挑战不可能，年轻醒着拼，累了困了喝东鹏特饮。感谢本节目指定饮品东鹏特饮的大力支持。本节目由黄金珠宝国民品牌金一提供赞助，有喜事选金一。本节目互动奖品由精选海拔3000米有机青稞酿造的天有德青稞酒赞助。打开微信摇一摇，积攒挑战勋章，就有机会获得惊喜大奖。在我们挑战的舞台上，有过多次大型机械操纵的不可能的挑战。究竟我们的这些大型机械的操纵者们还能够想出什么样的办法来发挥他们小伙伴的极限呢？接下来这个挑战，由于涉及到的道具特别巨大，所以只能在第2现场去进行。接下来我邀请各位评委和我一起到第2现场见证接下来的挑战项目。好，有请各位走起。好，亲爱的观众朋友们，现在我已经和4位评委一起，我们来到了场外的第2挑战现场。接下来我们先掌声请出我们的挑战者。哇，这好酷啊，感觉跟机器人一样。掌声送给我们的挑战者，欢迎你。大家好，各位评委老师好，我叫翟小强，今年33岁，来自江苏徐州，现在是徐工集团产运事业部的一名装载机测试工程师。好，欢迎您。测试工程师是干什么的呀？简单的来说，就是探寻装载机的极限性能，也是新产品在生产前的最后一道关口。所以您有点类似于战斗机的试飞员，可以这么说吧？可以这么说。那接下来我们的挑战者翟孝强工程师要和他的装载机小伙伴一起完成一个怎样的挑战呢？那么现在我们看到，在这个空地上面有一个非常特殊的装置，这是一个长达22米、离地高度达到了4.2米的巨型双杠。在这个双杠的中间有一个宽度的变化，由宽到窄，宽的地方是2.1米，窄的地方宽度只有0.8米。那么就像这样一个长22米、高4.2米，而且宽度还不一样的双杠，究竟是要来完成一个什么样的挑战呢？他用铲斗勾住双杠翻上去。好，满分10分，这个动作漂亮。稍后怎么上双杠，我们自会有答案的揭晓。关键是上了双杠之后，他要干什么？我今天要和我的小伙伴在这个巨型双杠上挑战一下极限平衡。极限平衡？什么叫极限平衡呢？我们来看看到底这个极限平衡是如何完成。有请挑战者上挑战位。是个大斗车，把它铲上去。哦，这个太可爱了，这个画面。如果只是把车开上去过这个双杠，好像不算什么，不算挑战不可能吧？究竟小的装载机如何实现自己上双杠呢？再上道具。啊？那是个油桶吗？在大吊车吊着一个钢制的滚筒，他要上滚筒，所以答案已经浮现了。滚筒上这么滚过去。哦，请听挑战规则：
在我们面前有一个巨型双杠，长22米，高4.2米。挑战者将驾驶装载机踩上这个直径1米的滚筒，通过滚筒开过宽度分别为2.1米和0.8米的2段双杠，安全抵达对面平台才为挑战成功。挑战者一共有2次挑战机会。我们的挑战者现在已经坐到了驾驶舱内，如果您准备好，您随时可以给我们鸣笛示意。好，挑战开始。翟师傅在不断的调整他的位置。轨道宽2.1米，轨筒宽2.3米。当滚筒架在轨道上以后，两边只剩10厘米的距离，一旦出现一点点偏差，它就会变成滚筒的脱落，车辆的脱落。所以说，这个挑战真的很难。现在前轮已经马上就要接触到滚筒了。好，前轮已经上去了。这一下非常关键，它还不能上得过猛，所以它还要调整它的这个铲斗的高低，来保持它的车辆重心平稳。对，慢慢的，它要慢慢的控制后轮与滚筒的接触。滚筒在上的时候，它会出现2种现象，第一种会出现侧滑，第二种就会出现一种车辆轻滑，所以说这是一个很难的地方。这一下非常关键，这一下非常关键，非常关键！哇！呀！漂亮！我的天！我的天！哇，这个，我已经不知道用什么词汇来形容，我觉得这不可思议，这种平衡好像随时会掉啊。对，而且它只有2个轮子来代替人的平衡感。哎呦！这有点厉害啊。嗯哼，这厉害啊！我躲到你这边来。我驾驶装载机在滚筒上进行前进和后退的时候，都是一个反方向的操作，和我们正常驾驶者背驰而行。之前也没有操作过，也是我第一次吧。这种反常规的操作，对我来说就是一个极大的挑战。显然，翟师傅在这方面已经是训练有素了，他很快就找到了平衡，而且顺利的开始往前走。还没多大一会儿功夫，现在滚筒已经基本接近宽轨的终点了，马上就要进入到最难的一个环节——宽轨转窄轨。我在想他怎么能转过去呢？这很难很难，这个转换非常关键，他必须要迅速的调整重心，因为在窄轨上重心就不一样了。好，现在他已经到了宽轨的末端。前面的轨道不好操作了，真心不好操作了。当我在宽与窄的接触一刹那，它不是一条平行线。马上就要走上窄的轨道，我突然感到轨道它出现一个凸面，我车处于一个凸面的顶点，那时候明显的感觉到了车辆走不动了。窄的轨道只有0.8米，一下子比2.1米的宽度窄了很多。
那个时候我必须进行一个强行通过，很紧张，特别是加大力度的时候特别紧张。非常漂亮！哎呦，他从宽轨到窄轨过渡的很顺畅。凭借过硬的操作技术，翟孝强顺利通过2节不同宽度的双杠的转换节点。现在的双杠宽度仅仅只有0.8米，翟孝强能顺利到达终点吗？很多人可能会产生一个错觉，觉得他是被上面的吊车给吊着才走，但实际不是。大家看到上面那个绳索，完全是松弛的。哎呀哎呀，啊！呀！啊！哎呀哎呀哎呀！哎呀哎呀呀！有一点遗憾，有一点遗憾。第一次的失败是一些特别小的失误，我就想最后一次他们稍微仔细一点，应该就能够成。由于挑战者在临近终点时过于迫切，操作出现失误，第1次挑战失败，他需重新回到起点，进行第2次挑战。好，现在我宣布第2次挑战开始。加油！加油加油！你刚才第1次的时候要稍微稳定一点，但还是有很大的晃动。凭借第1次过双杠的经验，挑战者在第2次挑战中，谨慎的操作装载机，小心翼翼地走过2个平台之间的双杠，再一次来到第1次挑战失败的地方，他能否克服困难，挑战成功呢？他已经接近终点了，小心小心小心！挑战即将到达终点。他要平稳的上到平台才算挑战成功。哎呀！所以他还剩最后一个难点，就是从滚筒上下来。我控制的力度就一定要很微妙、很精细。哇！前轮已经接触到了平台，后轮还不能太用力，否则滚筒会离开。还要慢慢。好，挑战成功！哇！翟师傅，我们回演播室等你，稍后演播室见。好，欢迎回来，翟师傅，再次为您的精湛的技艺致敬。谢谢萨老师。我们当时还开玩笑呢，说这个项目设计的人是不是曾经在杂技团工作过？怎么想出来这么一个绝招？这个也是我第1次吧，之前也没有进行一个操作过。那么你做这个已经做了多少年了呢？我工作13年了。哇，13年！在这13年当中，其中有2件事情让我的记忆非常的深刻。一个是在海拔4000米西藏高原的唐古拉山，我们对车辆进行一个测试。我背着大约30斤重的精密仪器，对车辆进行一个反反复复的测试。忍受着常人无法忍受的高原反应，头疼、缺氧、乏力。最终我克服了这些种种困难，拿到了高原上的第1手数据和资料。还有一件事就是在零下30多度的黑龙江漠河，
进行一个极寒状态下的车辆测试。因为当时工作不允许戴手套，我们只能徒着手进行一个零件安装、调试、装配。当我的手与零件接触的一刹那，它就粘到了上面。等你离开以后，就脱掉了一层皮。所以，这份工作真的很苦很累。你们测试完了那些装载耳机，都会用在什么地方啊？适用于抢险救灾这种特别恶劣的环境当中，我们的产品已经出口到了“一带一路”沿线很多的国家。你的确是成千上万的平凡的工人的一个缩影。制造业是国民经济的主体，是兴国之本、强国之器。中国要从一个制造大国走向制造强国，离不开千千万万个像翟孝强这样的平凡工人的努力和付出。所以，对于你今天能否进入我们的荣誉殿堂，我们的回答是能。谢谢。有请翟孝强步入今天的荣誉殿堂。13年立足本职工作，磨练出来翟孝强精湛的操控技能。正是像翟孝强这样无数的基层工人的默默付出，才造就了中国大型机械产业的不断创新和发展，保证了机械制造质量走在了世界的前沿。让我们欢迎翟孝强进入荣誉殿堂。拿出手机摇一摇，参与节目互动，积攒挑战勋章，一大波奖品等你来拿。本节目互动奖品由精选海拔3000米有机青稞酿造的天有德青稞酒赞助。打开微信摇一摇，积攒挑战勋章，就有机会获得惊喜大奖。在开始下一个挑战项目之前，我特别想问一下董卿评委和李昌钰评委，在你们看来，究竟挑战不可能的精神是什么？我认为使不可能而变为可能，这就是挑战不可能。董卿评委呢？勇敢、坚定、探索、突破自我，就是在挑战不可能。那么，董卿评委，你愿不愿意接受节目组的挑战呢？其实前面都是在挖坑，现在坑挖好了。董卿评委，您愿不愿意跳进来呢？怪不得我觉得你前面问的有点怪怪的。那为什么你也问了李博士呢？总得有一个一起跳坑的呀，否则我只问你一个人，你一定会有所警觉。哇，哎，李博士是。合适，我们俩已经并肩奋战了3年了。就是啊，但是每次在有人跳坑的时候，李博士都是我去。这个挑战还是真的是专门为董卿评委量身打造。哇，量身打造的，听起来很高档哦。我的选择是能。好。作为主持人来讲，我们有一个职业的基本能力，就是在短时间内的极致的记忆力。所以今天给董卿评委设置的这第一个小挑战，就是跟我们的即时记忆有关。请上道具。哇！这多珍贵的历史照片啊！这是董卿评委在过去这么多年当中主持春晚的照片的合集。最早的一张，2005年，12年前了，对，是吧？中国人说12年一个轮回，转了一番。最近的一张，2017年。所以在这个当中，24张照片是这12年间，董卿评委在主持春晚的时候留下的很多珍贵的照片。哎，2013年珍贵记忆。他前面怎么有个小男孩啊？珍贵记忆。对呀。那谁啊？我们俩没有这样的一个身高差吧？节目组啊。不厚道，完全可以 P 一下，完全可以把我往上挪一点嘛。
这个记忆，我希望董卿把它抹去。我抹去没用，全国人民都记住了。是我想抹去。好，接下来有请挑战评委董卿进入挑战准备区。哎，全套哎。请董卿评委听挑战规则。现场共有24张照片，3位评委将用1到24随机为这24张图片编选编号。董卿评委将在3分钟内记忆照片的内容和对应的编号。记忆完毕之后，3位评委随机选3个数字，看看董卿评委是否能够立刻说出这个号码对应的照片，以及这个照片的年份、内容。3个里面你答对2个，就算挑战成功。接下来，请挑战者进入挑战位。你可以每张翻过来看，总共3分钟。如果你做好准备，我们就宣布挑战开始。我可以。好，我宣布挑战开始。计时180秒。这是董卿评委第一次作为挑战者站在舞台上，在3分钟时间内，面对24张不同造型的图片，从未经受过任何专业训练的他，能够挑战成功吗？10、9、8、7、6、5、4、3、2、1，停。不能再记了，嗷也没用。好，接下来请3位评委随机每个人说一个号。李博士先来。16。16。请挑战助理把16号翻转过来给观众看，大家也不要提示，不要提示。2014年。像百合花一样的。我最喜欢2017年。哎，什么颜色的服装？白色。跟谁在一起？一个人。好。董卿评委非常厉害的在我们的提示下记起了第1张照片。接下来，孙杨评委，18号。18号。对。2014年。2014年。啊？哇，这张你记忆很深刻。对。因为2014年邀请到了索菲玛索，那年和刘欢老师一起演唱《玫瑰人生》，还有那年是马年春晚，他又正好属马，就来到了春晚的现场，也很有意义。2张了，挑战已经成功。请问董卿评委，你还继续挑战吗？因为还有一个数字。继续。再挑战一下。其实已经不是为了挑战了，是为了回忆。为了回忆。我人最好，我就选最后3张他没看过的，7号、11号、6号嘛，对吧？我都没看过。那我就选个5号好了。谢谢韩哥。5号是2015年第1届春晚。啊？2005年第1届春晚。你看，还真就这张错了。什么颜色的服装？红色。哇！哎呀，喜气啊！这是什么节目？大开场。大开场，从这个舌头的这个位置上，应该是拜年啦，给您拜年啦。那个时候，
那一年因为是第1年上春晚嘛，所以该去哪里做服装都不知道，没有经验。哦。到处去托朋友打听，说哪里能做这种长的喜庆的晚礼服，因为春晚需要3到4身不同的礼服。你看，其实你记年份、画面，都只是一种帮助。真正让你对这一年印象最深的，或者对这个场景印象最深，一定是背后的很多的故事、事件。对，事件。所以每一幅图画的背后，珍藏的是我们生命中最美好的记忆。也谢谢董卿，谢谢。这24幅照片也让我们感受到了一个主持人10几年来，每一年不能和家人过年，但是却给我们和电视观众留下了这么多美好的记忆。谢谢董卿评委，谢谢小撒，谢谢大家，谢谢。所以刚才给董卿评委准备的这个小小的挑战，其实是一个非常温暖的铺垫，因为稍后我们要看到的这个挑战与刚才的挑战非常的相似，但是它又告诉我们的是另外一个人生的故事。接下来，掌声请出我们的挑战者出场。来挥挥手。哇！爷爷您好，好，来，咱们往中间来。大家好，我叫吴光仁，今年75岁了，来自海南岛。哇！旁边这是谁呀？旁边这个就是我的女儿。哦，女儿。大家好，我叫吴燕。我老爸呢听力不太好，即使带着助听器也听不太清楚，再加上普通话不太好，所以我来给做个翻译。所以今天来挑战的是你老爸是吗？对。挑战者是吴老。吴老看上去好像和我们来的挑战者都不太一样哈。我们来的挑战者都是身手矫健。吴老，您挑战什么项目啊？我挑战就是用数字来记忆我的一生。用数字来记忆老人的这一生。怪不得你说跟我这个有点相似是吗？对，是这样的。2005年的时候呢，发现他反应也迟钝了，然后呢动作也缓慢了。我的医生朋友就跟我说，如果这样子下去的话，很有可能会得老年痴呆症的。另外呢，他也怕拖累我们，他又想让自己呢怎么样能够让记忆力变得更好，所以呢他就学习了一些记忆方法。在记的过程当中呢，他发现过去很多忘记的东西都记回来了。他曾经记了圆周率，记了6000位。哇，6000位！您还说他记忆力不好？就是学了这个方法了以后呢，才找回来的。所以，那今天老父亲是要来背圆周率吗？请注意，我刚才说，老先生稍后的挑战方式和刚才董卿面对的会非常相似，因为老先生用数字作为开启自己记忆宝库的一个钥匙，但是最终老先生要找到的宝藏绝不是数字，他和那些记忆大师的目标就是去背数字不一样，老先生是要靠数字去找到那些画面和故事和自己一生最温暖的经历。所以今天我们给吴老带来了一项挑战，要让吴老在所有的观众面前完成一次关于爱的不可能的挑战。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用掌声见证吴老的挑战。首先，我们为吴老上挑战道具。这面巨大的数字墙上共有100组，每组有10个数字，每组数字对应1张照片，以及该照片的关键词。这100张照片都是吴爷爷一生中最难忘的记忆。接下来，请吴老听挑战规则。大屏幕上100个关键词，4位评委每人随机选取1个关键词，挑战者根据关键词报出对应的10个数字，挑战助理找到这个数字的照片，若数字背后的关键词与评委选择的那个一致，即为回答正确。
4个关键词，答对3个就算挑战成功。吴老，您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好，我宣布，挑战开始。请吴老进入挑战位。现在，100个关键词全部都在大屏幕上。每位评委随机选择1个关键词。好，既然是一位老人家的挑战，我们就请4位评委中最年长的李博士，您先选一个。好。包饺子。包饺子。啊。包饺子，听到啊？啊。吴老将把包饺子这个关键词对应的这10个数字写在他的答题板上。他好像有一些困难，这么多数字，这么多资料，有一点替他担心。100组照片，1000个数字，要准确写下关键词对应的数字，对于常人来说，几乎已经是不可能的挑战。而今天的挑战者还是一名患有小脑萎缩的老人。首次登台挑战的他，能够克服紧张情绪，顺利完成挑战吗？老先生开始写下包饺子。包饺子。主持人，挑战者已答题完毕。好，吴老写下了第一个10个数字的数字组，您给我们念一下您写的这个数吧。636009341734600934173我们有请挑战助理为我们进行验证。首先，挑战助理要从数字墙上找到这个数字的编号，看看有没有这个数字。最下面一排，1、2、3、4、5、6，第7纵行的最下面。好，董卿评委已经找到了，确实存在这个数字。哇，你眼睛这么好。现在数字完全对上了，我们只需要看这个数字背后的关键词是否是包饺子，请验证。我一答正确，我一答正确。这是一个什么故事啊？包饺子。包饺子是我女儿带大叔姐姐她的单位参加包饺子活动。哦，我们海南岛呢，过年都是4年糕的。对了，包饺子是我们全国的包饺子的一种，所以女儿带她到她单位来体验这个包饺子的活动。啊，
那是哪一年啊？这个呢是1997年，挺早的。哎，这个真的很有意思，因为90年代全国各地很多人去海南创业，对，这个其实也是个时代背景啊。对，所以那个时候大家来自五湖四海，公司老板一定是个北方人。对，就把自己家乡的这个习俗也带到了海南。对，这是老爷子脑海当中一个非常温暖的记忆。接下来，我们的挑战继续进行，还有3个数字在等待着吴老。第2位，谁来选？我突然看到了粉丝。哎，这个对老爷子来说，到底是吃的粉丝，还是像孙杨的那个粉丝那样的粉丝 fans？ 吴爷爷，我选择的关键词是粉丝。粉丝。这个要瞬间想起来，真是太难了。在他的脑筋里边有一个数字跟图片的结构，已经有几百张照片排在那里，每一个的数字也排在那里。只要一个数字，他就会联想那个照片，说出这个故事。我想问问吴爷爷年轻的时候是做什么的？他以前当会计的。主持人，挑战者已作答完毕。好，吴爷爷第2个数字很快的就回忆了起来，而且写在了答题板上。您再把这个数字也给我们读一下吧。0236480665。接下来，我们有请挑战助理为我们进行验证。首先，在数字墙上寻找一下0、2、3、6。主持人，挑战者答题数字组已找到。0236480665，没问题，数字对了。接下来就要看数字背后的关键词是否是粉丝，请验证。粉丝。哇！爷爷，说说您的粉丝。这个粉丝是我外甥女，她对我去那个研究力6000位，她很佩服。我这么老了，还能够记住这么多数字，所以她感到很佩服我。所以他是您的粉丝。啊。好，挑战进行到现在，已经正确2个了。按照规则，只要再对1个，挑战就成功了。接下来2位评委再选一个。游泳。哎，有游泳吗？游泳。有啊，有啊。有游泳。右边中间。就选游泳吧。游泳。啊，老人家海南人，我经常绕岛游。你们习惯是海南吗？对对对，就土生土长的海口人。对，是的。海南哪里啊？我们老家是万宁的。万宁。哦、对对对。主持人，挑战者已作答完毕。哎呦，爷爷现在状态越来越好。吴爷爷，您把这个数也给我们报一下。9848824012。来，有请我们的挑战助理为我们验证答案。第1行，对，第3章。9848824012，数字正确。接下来挑战能否成功，就看这翻出来的关键词是不是游泳，请验证。我宣布，吴爷爷挑战
哦，厉害厉害厉害！这故事你也给大家讲讲吧。游泳，这张照片的，我小孙子前年暑假学习游泳，而我也是很喜欢游泳的。那时候我是在万年海洋河边长大的，所以对游泳很深识。直到我孙子学会了游泳，我很高兴。小孙子通过游泳，身体也好了好多。您多大岁数了？开始学游泳？8岁。8岁，在河边、海边长大的孩子很少说不会游泳。8岁的时候，孙杨是吧？我7岁。哦，对，我7岁。老人家从8岁游到现在75，你也得奔着那个游啊。对，肯定一生都离不开水。搞不好到你75岁的时候，可能有老年奥运会，或者奥运会会有老年组。老爷子现在还能记住那么多圆周率的数字吗？基本上90%都还在他脑子里面的。哇，他是用什么方法记的？你说他他的方法哦，我也要学习学习。比如说他记圆周率6000位，他把每4位分为一组，那6000的话除以4就是1500组嘛。他找了1000个人以及500个去过的地方，或者说家里面摆设的一些物品，找了1500个，每一组数字后面都代表他人生中的一段。他还做了一个笔记，他这6000位的笔记很长，差不多有4、5米。哦，我有带来他这个笔记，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好啊。现在挑战助理给我们拿上来的就是当时老先生记圆周率的时候做的笔记，就是把各种名字写下来。对对，认识不认识的全部都写在上面。这是一个真正现代版的《爱的清明上河图》。老人脑海里所有的人、事儿、故事，生命中最温暖的瞬间。谢谢，谢谢我们的挑战助理，谢谢。爷爷愿不愿意再给我们讲讲其他的一些故事，好不好？比如说，我看到了一个我想回家。我想回家这个故事是有一段时间天气不好，有一次就到公共汽车站，走哪一路线都记不住了。当时我儿子的一位同学看到我坐在公共汽车站发呆，所以他就打电话给我儿子，我儿子就来把我带回家。我还记得有一次，我们一家人在一起，他说出去买点东西，马上就回来。其实按我们那个路程，大概5、6分钟就回来了。结果我们等啊等了好几十分钟，他都没有回来。那时候我就在想，天哪，我该上哪去找啊？如果真的丢了，我该上哪才能够把它找回来？正跟我哥说我们该怎么办的时候呢，等了几分钟以后，我爸就回来了。他说呢，我出去都走这么久的路了，居然不记得怎么回来了。从那以后呢，我就怕他万一真的出去丢了怎么办，所以我们就给他做了一张特殊的卡，上面写了我们家里人的名字、电话和地址。大家知不知道阿尔兹海默症？到2020年，预计这个数字将突破600万，600万的老人，涉及到多少家庭，有多少子女会体验到你的那种绝望的心情？所以你们今天也可以说给他们带去了一些希望。谢谢吴老，谢谢吴爷，谢谢。其实今天我们看到我们的这个道具墙是准备了整整100张照片啊，是老人这一生的很多宝贵时刻的记录。
我建议我们是不是把这些照片都翻过来，让大家也感受一下几十年的历程。到一个人老了之后，什么是最宝贵的？记忆是最宝贵的。我看到很多都是和家人的，我的孩子、外甥、外孙，成为了这一辈子的最最温暖的一部分的回忆。有全家福的照片吗？这里有，在哪里？这个，哦，全家福，这个是我们1979年拍的。旁边这个是5岁的我，这个呢是7岁的我哥哥，中间这个是我爸。但我没有看到他夫人的照片。妈妈呢？妈妈当时已经去世了吗？对。所以这里面我们看不到妈妈的照片。有。也有。这张相片呢叫做唯一。老爷子，这张照片你还记得吗？这张照片。唯一相片是我侄子逝世后，我才想起来找到的，这是一张唯一的照片。因为我们结婚的时候没办法结婚照，我和我侄子结婚了8年，后来他先逝世了，所以我很怀念他。所以要这张照片来，对吗？我妈妈是在我4岁的时候去世了，在我们小的时候呢，都是她带着我们一直到我们上学。你失去了你的妻子，你的一生抚养了2个小孩长大，看得我很感动。我想你的小孩会永远感激你的。吴爷爷，别难过，我们来看看最幸福的时刻怎么样？啊，开心一下。我刚才有看到这张照片。最幸福的时刻是2014年拍照的照片上，我和我女儿、儿子、儿子妇和孙子5个人。我从小母亲就去世了，29岁父亲又逝世，30多岁的时候妻子又逝世，但是这些辛苦的日子已经过去了。现在我们家儿子、儿媳妇、女儿非常孝顺我，所以我感到很幸福。今天家庭的其他几位来了吗？我的哥哥、嫂子和我的侄儿也过来了。啊，赶紧上来吧，来。哎呦！
这是儿子、儿子、儿媳妇、孙子、媳妇儿。我是吴爷爷的儿子，我叫吴德斌。我是吴爷爷的儿媳妇，我叫杨一妹。我是吴爷爷的孙子，我叫吴成俊。今年多大啦？8岁。8岁了，跟爷爷很亲的样子。对呀。啊，今天我在后台，我听到他说的那些话，一下子很多东西都上来了，我也是忍不住了。非常感谢我们的中央电视台的《挑战不可能》的栏目组，给我老爸还有给我家人在舞台团聚的机会。我想呢，这也许是我还有我的家人在生命之中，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时刻。所以真的是一个很有意义的、很幸福的一个时刻。我觉得是不是应该再留下一张全家福哦？在我们挑战不可能的舞台上。对对对。来，准备，3、2。这个相片里面呢，记录了我爸的一生。最近这几年看着他这个背也佝偻了，耳朵也听不到了，牙齿也掉光了。我就跟我爸说：“爸，你能不能活到100岁，让我慢慢孝顺你？”我爸说：“我争取活到90岁吧。”他说：“如果我能过得了这个冬天，我还能再活1年。到冬天的时候呢，血管萎缩了以后呢，很有可能会有危险。”我就在想，如果我爸能长命100岁多好，但是我知道，这是我美好的心愿，又有几个人真的能活到100岁呢？最近这几年里面呢，我就会真的懂得去好好陪伴他。每次在电梯里面看到别人爸爸牵着小女孩的手，我就会跟他说：“你看，小时候你就是这么牵着我的。”他会说：“现在你这么牵着我。”所以我就感觉到小时候他陪伴我长大，现在老了以后我陪伴他变老。我觉得这是我学会了怎么样去孝顺。每一个人都将老去，每一个人都将会有一天要面对疾病，面对虚弱，甚至面对离开。怎么样把人生的最后一段路走好？您给了我们很多的启发，子女们也给了我们很多的感动，让老人能够带着最宝贵的记忆、最快乐的记忆生活，即便衰老，也不能剥夺尊严的活着。我们有请吴光仁爷爷带着全家进入今天的荣誉殿堂。恭喜恭喜！谢谢。爱慕你的美丽，假意或真心，只有一个人还爱你虔诚的灵魂，爱你苍老的脸上的皱纹。拿出手机摇一摇，参与节目互动，积攒挑战勋章，一大波奖品等你来拿。本节目互动奖品由精选海拔3000米有机青稞酿造的天有德青稞酒赞助。打开微信摇一摇，积攒挑战勋章，就有机会获得惊喜大奖。掌声请出我们的挑战者。欢迎来到挑战不可能，给大家做一下自我介绍。4位评委老师以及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叫卢文健，今年27岁，来自宁夏银川，
目前呢，从事一些潜意识沟通技术方面的探索和研究，同时呢，也是一名心理咨询师。你做心理咨询或者做潜意识沟通的研究，对，如果这种沟通模式在一定的基础条件下搭建成功的话，那么它就可以产生一种感觉，像是能够读懂我们内心。就是你得跟对方沟通的人搭建起一个桥梁。对。但能不能搭起这个桥梁不一定。不一定。他得先找那个频率，是吧？感觉跟你可以这么讲，调频道，调频，把协两个人调。调到一个频道上。对对。有些人他比较抗拒别人来读懂他的内心的话，你可能就过不去。站在他面前被他什么都看穿了。老师，其实是这样的。你在怕这样什么？这样的动作是规避不了的。这个不是开玩笑的。对。有可能他的职业呢，因为很神秘，所以大家一说起来总是有各种想象。但其实这是有科学依据的，就应该是算在就是在心理学的大范畴里吗？是在心理学的范畴。我会通过一种语言的这么一个算是引导吧，我觉得。但是就像董卿老师说的，不一定会成功，不一定会成功。接下来的挑战过程会更加严谨。为了设计今天的挑战，我们把所有的环节反复的进行验证和讨论，避免任何一个可能在现场造成对他的信息误导或者影响的可能性。我们希望在一个实验条件完全干净的环境下来完成接下来的挑战。好的。那么接下来有请挑战助理给我们上道具。接下来，我们要再请出10位特殊的挑战嘉宾来配合今天小卢进行的这样一次看似不可能的心理挑战。掌声有请我们的特殊挑战嘉宾出场。哇！这个有意思了。哇，漂亮，这个场面壮观。10位包青天现在出现在了台上，但是细心的观众可能发现了脸谱不一样。今天这个设计的精妙之处在于，如果平时你还能通过一些微表情来读取人的内心的话，对不起，他们半张脸都在ram口下边。他的都化妆了，都是包公的面具，这挑战的难度是非常大的。这些包大人呢，每个人画着脸谱，穿着戏服，再加上这些演员又有一些抗御的心理，我是真的很好奇，这个读心术到底是如何去感受。陆文健，你准备好了木有？好了，请挑战者去备战区等待。挑战助理为挑战者戴上耳机眼罩，隔绝挑战者对现场信息的获取。挑战规则：场上有10位包公扮相的京剧演员，每一位演员身边有一个与自己脸谱完全一致的小绢人。挑战助理将评委打乱后的号码牌随机分发给10位演员佩戴。董卿、庾澄庆、孙杨3位评委随机选出其中3个号码。选出来的3位京剧演员将交给李昌钰博士去设置第2道难关。接下来，我们要有请李昌钰博士上台。之前李博士在跟我们设计这个挑战环节的时候，特别提出他传递令牌的这个环节，在一个完全封闭的空间里进行，他们4个人之外，最好不要有任何人知道。哇！这样我们就没法把信息传递给挑战者。李博士也挺狠的。对啊，我觉得这个很难呢。今天这个挑战环境设计了很多门槛，因为我觉得这一次是好几个难度放在我们的心灵捕手前面。接下来，挑战助理将在封闭空间门口对所有人员进行安检，保证他们身上不会携带任何电子设备。李昌钰博士将在封闭空间内随机指定一个令牌的传递顺序，3位演员都必须要接触令牌。排序的时候，
我有很多特别的想法，我要真正挑战他的能力。他假如有真本领，他应该猜出来。有请李博士。请3位京剧演员回到各自的站位。接下来的挑战者需要成功选出评委选择的3位京剧演员，并说出令牌传递的顺序，才算挑战成功。挑战者共有2次挑战机会。我面对的是10个人，包括4个评委的选择，而这个选择它又是双向的，由评委来选择演员去传递顺序，而我沟通的又不是直接跟评委沟通，而是跟10个演员沟通。这个其实从心理的逻辑上面来讲，它本来就有点反逻辑去在做这件事情。现在我们可以看到，经过刚才李博士的密室行动之后，3位又回到了台上，一切都像没发生过一样。但是，有人心里知道发生了什么，而且有人知道顺序，并且这个顺序已经被固定在了我们的3个捐人的展示台上。整个挑战是2个不同的步骤，第一个是选人，第二个是排顺序，他绝对不会成功了。有请挑战助理为挑战者摘下耳机和眼罩，请挑战者回到挑战区，适应一下场上的光线。接下来就要看你的本事，能不能从10个人当中问出那3个人是谁，问出他们的顺序如何。您还有什么要求？我需要一个秒表，我要做一个跟联想有关系，我需要掐一下时间。好，我宣布，卢文健第1次挑战开始。接下来我想跟你做一个关于联想的测试，非常简单，我会给你随机说一些词。当你听到这些词的时候，尽快的反映一个由这个词联想出来的词，明白？点点头。明白我的意思吗？财富。荒原。什么？他说什么？不知道。什么？我荒原。荒原。面包。宝剑。宝剑。没有听太明白。宝剑。宝剑。别韵白了。有很多的词用京剧的念白是不好说出来的，他很容易去伪装这个词对他来说的那种反应的时长，而这个会直接影响到我。假如受到环境的影响，那表示他还没有成熟。桌子。椅子。双人床。宾馆。我有拿一个秒表，我可以看到秒表上他们每一次反应那个词出来以后的时长，我需要去找到一个平均值。这个在国内国外我看多了，他通常问2、3个问题就知道了。我要看看他最基本的功夫在哪里。绿色。流逝。焦虑。月光。6号演员。压力。大。说到压力，怎么会一瞬间有大呢？这个其实是一个很不自然的反应。令牌。令箭。2号演员你好。
玻璃。木头。虚伪。诚实。挂念。头晕。一轮，因为我跟所有的10位京剧演员是第一次见面，所以我不太清楚他们对于测试的状态怎么样，有一些初步的判定。好，我们现在进行第2轮，我的节奏可能会加快，而你们听到我说的任何词的时候，我都需要你们最快的速度反映出来一个由这个词联想出来的词。电视。起槽。洗衣机。冰箱。1号演员。说谎。星星。这真的是你脑海中第一瞬间，对，还在闪，一闪。是因为上面的这些，好像不是。到底他的捕捉讯息的方式是一个什么？我真的很好奇。你知道你的好像不是，其实是来自于你的意识思维，而你的潜意识是你感受不到的。我觉得有可能是这个星星给到的。焦虑。公平。渴望。疼痛。我感觉他开始有困难。说谎。无有。虚伪。放。我们常常审问犯人，他讲真话假话，他再搞笑，我们都能看出来，因为搞笑只是他心理上的表现。京剧演员在场上有些回答好像很无厘头，没有逻辑。其实这个在我而言不是评判的标准。你下来一下，你下来一下。准备好了吗，6号？兄弟。情谊。压力。我问了他2次压力，第一次他说大，我们如果联想的话，说到压力怎么会一瞬间有大呢？第2次问他压力的时候，你会发现他不知道该怎么去回应我，所以我觉得6跟8的可能性都会比较大。帽子。衣架。令牌。马车。他分心了，人选错了。由于10位京剧演员脸谱、口音各不相同，挑战者将6号和8号目标人物选择完毕，而与孙杨评委选择的2号演员失之交臂。根据挑战规则，挑战者必须找出全部目标人物，并判断出正确的令牌顺序，才算挑战成功。他能完成接下来的挑战吗？你可以移步到这个位置吗？你可以下来一下吗？过来一点点。你搭在我的这个肩膀，搭好，对，保持放松就可以了。深深的吸口气，吸到底，呼出去，吸气，呼气，吸气。你先来。你是被挑选出的演员吗？是或不是？是或不是？是或不是？好，谢谢。你来。
你是被挑选出的演员吗？是或不是？是或……谢谢。渴望，疼痛，说谎，星星。这真的是你脑海中第一瞬间？你是被挑选出的演员吗？是或不是？我感觉他开始有困难。你先回到原来的位置吧。就你们2位可以站到这里来吗？就是你们3个站到一起。桑老师，我觉得是他们3个人。人选错了，他绝对不会成功了。作为主持人，我必须要问你，你确定吗？确定。2个目标必须全部正确：1人选对，2顺序确认。只有这2个目标全部达成，挑战才算成功。首先，验证是否他挑选出的7、6、8 3位演员是正确的人选。这个世界上真的存在读心术吗？非常遗憾，第1次挑战失败。第一次其实到我的节奏乱了的时候，在这个乱掉的状态中，其实我已经有准备。第1轮不是特别的，有点可惜。第1轮的失败让我们觉得，原来这个不是变魔术，它有失败的几率，而且几率还不低。刚才第1轮他找对了2个人，有1个选错了，所以我们看第2轮他的挑战究竟如何？来，掌声有请我们的挑战者，还是再次进入挑战备战区。第1次的挑战，挑战者以失败告终。根据规则，挑战者还有1次机会。挑战助理会将再次打乱后的号码牌发给10位演员佩戴。董卿、庾澄庆、孙杨3位评委再次随机选出3位演员。这3位演员将再一次被李昌钰评委带到封闭的密室里，按照新的顺序传递令牌。假如我真正要捣乱的话，我可能有4个人，所以并没有用任何特别的想法。我要看看他最基本的功夫在哪里。有请李博士。最后1次机会，挑战者必须正确找出3位京剧演员，并判断出令牌传递的顺序。他能挑战成功吗？掌声有请挑战者回到舞台上。我宣布，卢文健，第2轮挑战开始。好的，10位演员，我们再一次进行词语联想的测试。10号演员，准备好了吗？苹果，树木，老人。第1轮我选那个他没有猜对，我相信应该对他心理波动还蛮大的。第1次失败对于10位演员而言，他们又很熟悉他们要做的什么事情，这样就很难以去把一些词丢出去的时候会造成他们的反应。他们也许已经很清楚这样的一个测试方法，所以我这一次更快的直接切入到了关键点，把语词联想这一块快速的过一遍。如果能找到一些我想要的讯息，当然更好；如果没有，其实我是把更大的压到了肌肉反应这一块上面来。说谎，诚实。10号演员可以走下台吗？抓住我的手臂，很好。接下来你会看到2个方向，这边是左边，这边是右边，它会有一个轨迹。我需要你在内心当中去描绘一下这个轨迹，也就是说，你指挥我往左或者往右，
当然，你不能用任何语言，包括你的手上的一些微小的动作来提示我，包括剩下的9位演员也是，握住我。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是或不是？是或不是？好，谢谢。第2轮多半还是靠肌肉的反应，我是很自信，他们对于我肌肉反应每一个人他是一个什么状态。这挑战的难度是非常大的，他猜不到。3号演员，手握住我好吗？屏住呼吸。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是或3号对于我手给他的信号，他的反馈是非常强的。3号可能是他。是或不好。7号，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是或不是？4号演员，是或不是？8号，是或不是？6号，2号演员，握住我的手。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是或不是？心里面有一个清晰的景象，是或不是？是或好，9号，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是或不是？是或好。我大概有一个初步的判断。3号可以走下来吗？2号、9号一起下来。把3个人都选中，真的有一点好像是一种魔力的感觉。整个挑战是2个不同的步骤，第一个是选人，第2个是排顺序，他绝对不会成功了。好，接下来我们从你开始好吗？你跟我往前走一步，跟我往前走一步。好，把你的右手搭在我的右边的肩膀上。1号，我们以李博士为1，以董卿老师为2，以哈林老师为3。如果你是1，你心里面就想我是1；如果你是2，你心里面就想我是2；如果你是3，心里面就想我是3。好，我指的是你们传递令牌的顺序。你是1号吗？你是2号吗？你是3号吗？让他们抓着我的肩膀，我说以李博士作为1号，以董卿老师作为2号，哈林老师作为3号。我是在等待我数的那个号码给他的刺激，他同时流露出来肌肉上的一个反应。主要他是看人的心理跟身体上无形的无语言的反应。好，来。其实我还不是很能够确定出来究竟是不是我想最终能确定的那个答案，更多的犹豫是在于9号。他选人选对了，但是顺序对不对，那还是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好，接下来我会问你们一个这样的问题，但是无论我问你什么，你都回答我不是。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不是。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不是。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不是。再问你们一轮，你是1号吗？不是。你是1号吗？不是。你是1号吗？不是。再问你们一轮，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不是。你是1号吗？不是。你是被挑选的演员吗？经过1小时反复验证，挑战者成功选出3位目标人物。不是。然而，挑战者一直无法判断正确的令牌顺序，再一次对3位目标人物进行一轮测试。时间又过去了半个小时，他能成功判断令牌顺序，挑战成功吗？做最后一次的判断，把你的手
握住。好，我确定了他们的被挑选的人以及他们的顺序。好，你确定吗？确定。首先，3个人选出来的是你认为是3号、2号和9号。其次，顺序你内心也已有了判断，对吗？对。好，接下来我们首先验证这3个人，3号、2号和9号是否是我们3位评委刚才挑选出的3个号码。3个人全部选择正确。别着急，刚刚进行了一半，3个人的顺序究竟是怎样？请按照1、2、3，也就是离你最近的是1，其次是2，离您最近的是3。这么巧吗？他们下来站的就是这个，应该说评委巧。也就是说，令牌刚才在封闭空间里是按照这个顺序传递的。这个顺序我们已经用和他们脸谱一样的小绢人儿固定在了1、2、3 3个灯笼里。有请挑战助理帮我们进行揭晓。欢送我们的剩下的7位演员，谢谢你们的配合和参与。请3位站到台上。所以1号对应的应该是他的脸谱，2号对应的是他的脸谱，3号应该和他一样。所以正确，跟你的选择是正确的，对吗？对。现在有请挑战助理，首先为我们验证2号。我第一直觉是我确实不太能够感受到2号他相比1号和3号有那么强的状态。如果2号错了，对于我来说就真的是挑战失败了。排序的时候，我有很多特别的想法，他绝对不会成功了。我还不是很能够确定出来究竟是不是我想最终能确定的那个答案。他绝对不会成功。要看到面孔了，3、2。如果2号错了，就真的是挑战失败了。他绝对不会成功。1，正确，第一个完全正确。好，接下来再验证几号？1号。1号，好，有请挑战助理。这个世界上真的存在读心术吗？脸谱不一样，我觉得这个很难的。完全封闭的空间传递令牌，李博士也挺狠的。这个世界上真的存在读心术吗？我是很自信，他们对于我肌肉反应是一个什么状态？他猜不到。这么巧吗？他们下来站的就是这个。他绝对不会成功。3、2、3、2、1。哇！哇！所以毫无疑问，最后3号一定是我们身边的这位演员。挑战成功！掌声再次送给我们的3位京剧演员，谢谢你们，谢谢，辛苦各位。经历了2轮挑战，第一次就差1步，第2次完全正确。挑战确实也是出乎我们所有人的预料。祝贺你挑战成功，谢谢。每一个挑战过程都很艰难，但他这个好像格外的走心嘛，要从内心里去做一个判断，耗费很多精神啊。你觉得累吗？还好，就是更多的是不要去考虑他们的肌肉反应，要去考虑很多的因素。你刚才说的肌肉压力，这点我们都看到了，对你来讲是判断很重要的一个手段。对，就是握住你的手臂的时候，
搭在你的肩膀的时候，你反复在说一句话，不要给我任何提示，这是不是本身就是一种暗示？对，其实他用到了心理学里面一个很有意思的技巧，比如说，哈林老师，我现在不让你去想一只粉色的大象，你觉得你脑海中会不出现这个大象吗？会，因为人的潜意识当中是没有判断是与否的这么一个特征的。但是问题他只能接受。毕竟在心里啊，他没有说出来啊。如果你给到一个刺激，如果这个刺激可以绕过他的意识批判区的话，它会直接流到他的潜意识当中，他的潜意识会推送一个真实的反应，而且是一种肌肉马达效应，我们称。我只需要在感受的时候，身体有一个浮动，我就能感受到它在哪边的阻抗力会大一点。你学心理学有多久了？大概有将近5年的时间吧。你为什么要做这样一个专业的一个大转变？因为家里面的一些变故吧，10岁的时候吧，我的父亲去世了。然后在15年的时候，我的母亲和我的亲哥哥又年头和年尾又相继离开我。因为我的母亲一直在家里面是整个家庭中最重要的一个支柱，尤其是我的支柱，让我觉得我好像在这个世界上还拥有一个完整的爱，一个完整的母爱，一个完整的家庭的爱。从我母亲，因为我母亲从患病到走一共20天的时间，非常快。那一个瞬间，我的精神世界就全部崩塌了。从那一刻开始，我开始反观自身，去通过心理学算是自救吧。你爱心理医师这个职业吗？因为它对于我来讲意义非常重大。我独处的时候，他教我如何看待这个世界；我跟大家互动的时候，他教我如何看待大家。那么刚刚你说，因为从小可能爸爸走得比较早，说在学校里，包括在生活里，可能会有一些自卑的心情。那么在你现在学了这个心理学以后，有没有使你在生活啊、工作当中慢慢的打开心扉？有没有在变好？我在做心理咨询，跟来访者、跟个案在交流的时候，我发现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这个世界上好像有很多人都需要被帮助，尽管经历可能不同。这个时候，如果你作为心理咨询师，你无法把你的状态处于一个客观而 open 这么一打开的这么一个状态的话，来访者跟你的潜意识是不能够交融的。所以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我慢慢的觉得，帮助别人也是一种对于我母亲也好，对于我父亲也好，一种感恩的这么一个回馈吧，甚至对于我们的生命而言，是一种感恩的回馈。在你疗愈你的来访者或者帮助了他们的同时，你也疗愈了自己。对，很多时候你会发现，这些离我而去的这些至亲，在那个时候好像他们就像光一样，他没有离你很远。每到遇到一些挫折磨难的时候，这个光好像可以照耀我自己前方的路。所以我觉得这种对于我而言，家人给我的这种生命动能是永远不会停止的。我想说，中国有13亿人，有很多人需要帮助。我们只是看到了一部分，但是还有很多人我们没有看到。我希望你可以把你这个经历和分享给他人，让更多人可以敞开心怀，然后去接受社会。今天虽然你的挑战在第一次失败了，但是你的精神和你自己这种慢慢在改变的过程中感染了我，打动了我。所以对于今天你是否能进入荣誉殿堂，我的答案是能。谢谢。能否进入今天的荣誉殿堂呢？请容许我很诚实的说，因为我觉得所有进入我们荣誉殿堂的人，他们给我们带来的都是经过了艰苦的拼搏之后，我们看到的一种强大的精神力量。在这一点上，可能你对于我来讲，我的这种感受还略微欠缺一点，但是我依然很钦佩你。抱歉，对于能否进入今天的荣誉殿堂，我希望你不要太介意。我的回答是不能。那像你这样的事情有点妙，是相当独特的一个状态。我的认为是你能够进入荣誉殿堂。
我从小也没有爸爸，我是靠妈妈抚养我长大的。我妈妈是我的爸爸，也是我的老师。我跟你的命运也很相近，但是绝对不要放弃，继续努力。谢谢李博士。今天你的表现是不错，但是你还没有能达到国际的水准，很抱歉。希望你再接再厉，你的人生应该会是你未来努力的一个动力，好吧？谢谢，加油，谢谢，祝福你，谢谢，谢谢卢文健。虽然这次挑战过程很波折，而且结果呢也没有得到4位评委一致的通过，但是我在这个舞台上用我的方法挑战成功了，证明了我所研究的心理学的这个方向是正确的。我会把这条路继续走下去，一个感恩的状态，回馈于社会，回馈离开我的家人。挑战不可能节目同名书籍已经正式上线，拿出手机参与微信摇一摇，就有机会获得节目同名书籍折扣券。欢迎登录微博参与挑战不可能话题互动。感谢扎克新闻客户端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